了哈，小的能开到的，那开了都管吃糖吗？你又给他买糖，都说不让他吃糖，不让他吃糖，你都不听。他不是哭吗？我闹，我说给他买点，要他吃买点。他哭，那跟我一块去咋不买糖啊？都跟你一块去光哭。那是的，跟我一块光哭，哭的可怜人都嗷叫你不给他买点，买不叫他吃，我还叫他少吃点。那疼孩也不是你咋疼法的，那要啥买啥能懂吗？那吃个糖干啥的？他买个糖，他哭的干啥的？他买个糖咋的？不是说吃个糖那啥的，那吃个糖大人发了烧，小人能开到的，那开了都管吃糖吗？人家医生还说不让吃糖，不让吃糖，都跟你说了，你还给他买？那我不给他买，谁给他买的？他哭的干啥的？那1.2块是吃个糖。那开了吃了要200是，那我不也是？那疼小孩不是咋疼啊？你疼归疼，有几个跟你这样的，要啥买啥，要啥买啥，说啥一声的。那吃了那个咋的嘛？那就给你啊，你这不叫买，那不叫买，你叫他吃啥？那小孩不都爱好吃糖吗？小孩好吃的多呀，他说啥你就给他买啥嘛，都觉得人正常。那叫小孩惯成啥劲儿的？都跟你说啊，不能依着你让身上去供养他，你都不听。那你觉得啊，你给小孩亲？那我给他亲，我不给他亲，谁给他亲？你说？那亲不是那个亲法呀，你这惯性，你整天赖毛病。买个糖，我叫他吃，这不爱吃那不爱吃。现在小孩都是供好好的，还这着那着那着这着的。大概咱们想啥跟奶奶说，听见没有？你妈不买我买，叫你吃，听见没有？啥买的都不得给他说。吃完我给他买谁要买，人家真给他买。你看那，我也没有说啥，他这2天不是疲劳吗？你也说不管吃糖，才不让你给他买的吗？不是批闹人家吗？我不才给他买吗？不都叫他吃来一个？管吃的时候你给他买，我也没说啥，是不是？管吃不管吃，我能不知道吗？整天跟你哄好好的，肚子上了，不是到那你哄我了，不要说了。他不给他奶亲吗？光找你咋弄？是的，给他奶亲。是不是你给奶亲？我光要你说的。